就有一个，好像他的那个背景啊，是一个僧人，是一个老爷爷，那个你们记得吗？不是菊次郎的夏天啊！你们说啊，那个背景音，你那个 BGM 好好听。不是一直很安静。故乡的原风景吗？这个还可以啊。把环绕打开，那你们要戴上耳机啦。嘿。今天给大家读的一首门很低，但太阳是明亮的。草在结它的种子，风在摇它的叶子。我们站着不说话，就十分美好。有门不用开，是我们的，就十分美好。第二篇，爱你就像爱生命。王小波。今天我感到非常烦闷，把环绕给关了。我想念你，我想起夜幕降临的时候，和你踏着星光走去，想起了灯光照着树叶的时候，跟着婆娑的灯影走去，想起了欲语又涩的时候，和你在一起。你是我的战友，因此我想念你。当我跨过沉沦的一切，向着永恒开战的时候，你是我的军旗。第三篇，12点半之前。当你老了，当你年老头白，又昏昏欲眠，炉边打盹的时候，请取下这书卷，慢慢来读，并回想你的双眼，也曾目光温柔，却已窝隐深陷。多少人爱过你片刻的靓丽芳华，爱过你的美貌，
不论假意或真情，但只有一个人爱你那追寻的心，更爱那愁苦刻在你憔悴的脸颊。然后你会俯身靠近通红的炉膛，有点难过的抱怨，爱情已溜走，它徘徊到了远远的高山之上，在熙攘的星群里把面目隐藏。最后再读2首。你的眼睛和我之间，我换一个那个BGM。不用。你的眼睛和我之间，叙利亚，阿多尼斯。当我把眼睛沉入你的眼睛，我瞥见幽深的黎明，我看到古老的昨天，看到我不能领悟的一切，我感到宇宙正在流动，在你的眼睛和我之间。